虽然看得出来还是那个垃圾镜头，但是观感好了很多。画质好多了，反观冒号。个体带出来的一个沙场人可以通过更换 U 盘变成不同的人形，后续还能够集结什么东西出来的 U 盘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我们之前有讨论过了， U 盘就是用做的。赶紧跑！学聪明了。我怎么来这儿了呢？这里是巴黎啊。会赢吗？包赢。OK。哇，这么颠的吗？这是0.6吨的权力哦。实在不行我们跑吧。好。这真没有保护梯啊，好惨的半斗。害怕，这算半斗的奖励局吗？你管这个叫奖励吗？这么半斗。ちゃんどうしたのその格好。うちのことはあと。それより玉木ちゃん何やったの？なんか化け物に襲われたらしくて。え？自分でもよくわかんないんだけど、多分ギャラリーでさらわれて戻ってきたら岩清水さんもいなくて。さっぱり。一生取れないかと思った。すみれとは。玉木ちゃんを襲った化け物、絶対リッツを襲ったのと一緒だと思うんだよね。幸香さん、幸香さんは何があったの？うっかり天気ひっくり返しただけだって。本当に？きっと疲れてたんだな。今日早く帰ってねよ。また明日。おお。俺全然役に立ててないな。おお。就是为什么深圳会这么想，这个要结合上集来理解。对。教えとけよ。おそらくなんだけど、俺たちが服を着替えるみたいに、やつらはいろんな。说实话，你永远都不知道三鹤到底知道多少。他直接给你来一句，你也没问过我啊。对。人間に化けてもお腹の口は隠せないんだ。ちょっと見せろ。让我看看，半朵会怀疑双鹤很合理啊，因为这个逼人真的了解太多东西了，而且也是之前他师父有提醒他。自爆，他说漏嘴，坏了。对啊，大姐说了是半朵。不是，红嘴只有一个人。对呀、啊，没有骨头人也是红嘴。骨头人，还有骨头人，还是骨头人。哎呀，哎呀。だいぶ慣れてきたかな。次うち庭やるから、馬氏はアトリエね。いいの？ただし、ガチ慎重に。わかった？わかった。其实苏母应该看出来问题了，对。啊，对。それはお仕事で、カラキダさんこそなんで。実はこの失踪したアーティスト探してんだけど。やっぱグラニュートのこと調べてるの。被我打死了好像。没死。今玉木さん具合悪くて、だから今日はごめんなさい。没有耐心呀。狗仔是这样的。私イタリアで歌唱。哦，意大利的。哦，意大利的吗？对的。你有点浪费食材了，小子。あれはできんじゃん。次はこれで。卵焼き作ろう。こんばんは。夜分ごめんなさい。こないだのペンキ、末次くんがかけたのよね。そうだよ。ようやっと話してくれたわ。ごめんなさい。あれはうちが無神経だ。だとしてもあれはやりすぎ。そうだよ。なんで怒らなかったの？切れかけたよ。哇，他这个裤子。その時からやりがちなんだよね。元気だ。这么潮的吗？很潮吗？確かにはうちらの気持ちわかんないよ。だからまたやっちゃったんだ。你确定不是那个超雄艺术家的问题吗？都有问题吧。这种情况换成我，我已经跟你拼刀了。嗯，本当に人の気持ちがわからない人はそんな顔しないわ。人のことを思ってまっすぐに動けるサチカちゃんのこと、私は好きよ。俺はサチカさんに元気もらったし。せっかく黙ってたのに泣かせんなし。我给孩子吓的。今日はアトリエ、うちが掃除行くね。はい。孩子。待ってじゃん。じ。こんなとこで何？乖乖嘘嘘的人呢？不能当变态了是吧？伊茂啊，就是现在我尊敬的不是他啊。今日は末次子さんのアトリエを見に来ました。おお、这镜头可以。何もスカート着たんだ。こんなことあるのかな？お前もそう思うか？半斗会怀疑这个外国人是因为前面双鹤给的情报嘛？沙达人可以自由切换人形。是啊。襲われたし、もしかしたらって。お前それ聞いてねえぞ。なんか確かめる方法とかないわけ？バケモンの腹には口があるって噂だけど。啊、哦，害怕了！怎么开户快开到我身上了？だって化け物じゃなかったらうちらやばい人だよ。哦，哦，失礼します。哦，这样子。どうぞです。
何してくれたんだ。哇，バケモノ，迟早演技。这两个人真的有问题，就不能边跑边变吗？一定要摆 pose， 仪式感，懂不懂？仪式感。你跑得有点慢呐、啊，慢都不见了，瓦伦出现了，瓦伦是谁呢？好难猜啊，好难猜，好难猜，搞快点，搞快点，后感很重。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没有，因为他变身完刚好是那个姿势嘛，往前探的那个姿势，合理合理合理，疯喽，亚美喽，给他一拳，来个人格修正拳好吧，因为给他一巴掌，然后泼他一桶油漆，然后跟他讲，我今次又哭了一下，托某特有的半叫，哇，他去泼油漆，这个不是水电，这有点像是在搅拌的感觉，搅拌巧克力酱，关键就是舌头呀。哦哦，来了来了来了，可以了。蘭語兄さんに言われなくても強化改造実験はこっちでとっくに始めてるんだよね。哦，甜筒，哎哎，巧克力甜筒。哎，魚モンスター。咚咚咚。哦。人のこと喜ばして騙しやがって地獄へ落ちろ。好勇哦，有一说一。しまった。よっしゃ。今度こそ教えてやろう。俺は不死身なんだよ。何あいつ大きいね。哦，看出问题了，应该看出问题了。这个涂料就刚好当成人体标记了。对，标记嘛。哇，我觉得这个效果很有意思，是不是？这么一把枪，虽然看得出来还是那个垃圾镜头，但是观感好了很多。帅是挺帅的，这段有一说。画质好多了，反观冒号。哇、哦！好好好！哎呦！哎呦！迎合了这两集的主题嘛，是不是？因为我看了一下，就是他后面拍这个也挺麻烦的，就是吊威亚。哎，说那个白色的起到什么作用啊？应该是粘住吧。信果到时候就把这张合照给半抖，然后说这是我找到的情报，还收了钱。太好。サツカさん、この前はごめん。あれは。僕のために怒っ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肯定是叔母在旁边教育过的。对，鞭笞过了。そういえばさ、せっかく仮面ライダー間近で見られるチャンスだったのに、パンティどこ行った？对啊，你们两个去哪了？你呢，真真？真真养伤去了。养伤嘛。てかさ、もう探さなくていいわ。仮面ライダー。俺もやめた方がいいと思う。なんでよ。太危险了。危なっかしいよ。何するかわかんねえし。今のどういうこと？やべ。話聞いた。万圣节来喽！そこがお前の墓場だ。そんなに怪物好きなの？姉さん姉さん。哎呦！哇，好有感觉，刚刚那个画面，我不知道是不是糖果啊，跳起来了。能看到这的，肯定都不是浅浅的特色受众了。叔叔阿叔对你的点赞支持，这是我坚持继续的动力，爱你们。我先念一下下集的预告吧，好吧。只要打扮的古灵精怪，就能得到很多零食。对于深深来说，万圣节是梦想成真的日子。深深混在孩子们中间收集零食，并第一次吃到了不会马上融化的螺旋糖果，兴奋不已。新的宝藏也随之诞生。瞄准着满盈幸福气息的万圣节，沙藤人也开始了行动。另一方面，半斗遇到了三家舞蹈班的小妹妹，并从她那听到了一些人失踪的传言，便去了以偶像为目标的小妹妹就读的舞蹈学校处寻找线索，也因此让她发现了小妹妹的朋友正被某个可疑
名男子尾随。与此同时，被斯托马克社炒鱿鱼的双子也在暗中行动，幸福的万圣节正受到威胁。双子有可能会洗白，你为什么会觉得能洗白呢？你可能只是单纯喜欢男娘，你可能只是单纯喜欢这两个角色。但我觉得我这样子形容你可能能够理解了吧。我喜欢 Dio， 但是我巴不得他死。可以 OK。 叔叔会洗白吗？叔叔也会洗白的，好不好？普通人也洗白了，普通人包能洗白了。哎，不是，那既然这样子，我就把普通人的问题再聊一遍吧。普通人为什么要把半走的妈咪给抓走？是因为他沾染上了黑暗灵石的瘾，他被斯托马克社的人给蛊惑了。那你要去问责的应该是这一切的根源，而不是一个打工仔。恨罪不恨人，恨罪不恨人。对，就是恨罪不恨人。他吃了黑暗灵石就已经不是人了，变成鬼了。对，问题是谁把他从人变成鬼的？对，这个才是核心的问题。所以我们玩梗无所谓，但是各位搞清楚我们为什么玩梗。我们只是在吐槽，甚至可能说吐槽那些人一直在纠结狗头人是谁的。对啊，提到八卦，除了 Double 巧克力外，也是信果的活跃回。三元监督的坚持是要让信果能向沙藤人报一箭之仇，以及让画家在最后把向日葵的画送给信果。剧本会议后决定了让信果向沙藤人泼颜料，而向日葵的画是三元向美术部传达的想法并准备好的。这幅画后续也有可能在快乐调色里头出现。我帮你们还没有印象，就是之前礼拜死的时候林春跟神谷的签名最后面也是展示在幸福汤里面的。是叫幸福汤吗？我忘了，记忆已经被消除了，扔掉了。可以 OK， 那我记忆还没有被消除好吗？我对礼拜死还是有爱的，好不好？怎么说，看战斗家族我好像看过了，但是我被删除记忆了是这样的，我们会选择性的删除自己不想记的剧情。欠的东西有点太多了。之前看到评论区说你还欠了个亚吉图还是什么东西没做。没事没事，会做的会做的。真的会做吗？会做的，感性的。回到正题，回到正题，好吧，回到正题。好下一集，请满怀期待迎接以零食为主题的嘎布的万圣节回。超大的糖果形态也会登场。脚本将由金子香绪里小姐负责，她以前写过《魔镜战队黄辉者》以及《弟子泰棍密日奇诺比》等脚本啊。近些年以来，假面骑士在网络上配信的那种短剧啊，基本上是出自他手的。那我猜应该就是弟子时期跟五部有交集了吧，所以找了金子香绪里过来写。然后官网 Q 的那个跟江村纯子的合作呢，指的是快井时期啊，他写过七集。金子小姐以前曾看过日野君主演的节目《下集半斗的案件追踪故事》，也是基于那档节目的一些灵感嘛。半斗跟爱跳舞的少女这种组合也有些独特，敬请期待。后面我又查了一下，金子看过的应该是日野由辅在2021到2022年间参与拍摄的恋爱综艺节目《流逝在周末的恋爱》。按小作文的说法，不知道金子是不是准备在第十话给半斗跟小女孩整点伤感离别之类的戏码。只因那档节目中日野由辅首次表白是被派了好人卡的。等下一季返场后，他没有看上明确想跟他交往的混血妹妹，转而向这位女嘉宾表白了。结果人家最后选择了黄毛小哥，空留日野和这哥们抱团取暖了。或者各位也可以借此猜测下金子到底会给半斗整些什么活，咱们可以接着在评论区探讨一下。然后我再补充一下吧，下集跟半斗接触的那个小妹妹，她是几乎要放弃自己成为偶像的梦想的，只因她跳得不好。跳得不好就不能当偶像吗？偶像其实是不变之物。对AKB 进修一下吧。这集官网有用的信息挺少的，所以辅助制片人嘛，就是那个在弟子时期饱受争议的龙岛南美分享了一下自己制作点心的一个过程啊。你们知道我看到那个官网想到了什么吗？我想到了 Kabuto， 因为井上敏树也经常会在 Kabuto 的官网上分享剧里面出现的菜品的制作流程啊。做豆腐吗？真的是有的，井上大厨教你做饭。说起来我不知道有没有可能就是请明鬼过来写几集嘎布嘛，我就觉得单单编剧栏里面出现井上敏树四个字，话题度直接拉爆，你信不信？当天推测趋势直接奔8万加，让明鬼客串一下亚克力版。这个可以，这个可以，不发过内容。对，当时吵架的演员有发过亚克力版，都不用照，直接向吵架要一个就好。对啊，吵架的演坏人再把明鬼变成亚克力版。哇，那这个推测趋势就不是8万加了，可能10几万加了。官网对于信果那段的一个补充啊，就是说作为一名辣妹社长，信果并不经常表现出软弱或者阴暗的一面，所以我们这次让公布小姐把信果的愤怒和矛盾表现出来，以此让信果一角更具魅力。虽然这次的表演与日常有所不同，会有些困难，但公布小姐精彩的演绎出了信果细腻的情感。不要再纠结这个泼颜料的问题了，高雄艺术家对他发火呢好像也合理。这个事情是累积的吗？一个是被你嘴了一句，虽然你可能是不经意间说出来的，但是说者无心，听者有意，是不是？再加上就在你旁边工作的一个创作者被人家赏识了，就包括他自己的灵感也卡壳了，所以呢他发火呢是合理的，但是呢泼油漆确实过了。更多我觉得也是为了迎合这集后续的那个 Mark 的桥段，所以不得不泼油漆。各位也理解一下，因为正常来说说点脏话就算了，没有到要泼油漆的程度，确实很过分，所以我对他的意见很大。然后我在回顾上集的时候有注意到啊，信
果说出你有名气的艺术家的时候啊，大叔母明显脸色是有变化的。当时是怎么样带过去的这个事情呢？是因为刚好生真 Q 到说，哦，原来你也是为了别人的幸福之类的，压着他，顺着他的话题跳过去的这个尴尬的氛围。然后大叔母注意到了信果身上有油漆嘛，所以他第一时间已经有联想到可能是画家跟他有什么争执之类的，估计是叔母那边主动去问了，才知道是这么一回事。所以他这边也是希望这个关系能够得到缓和。我觉得这个演员演技真的很 OK， 强烈对比嘛，叔母是这样的一个演技，包括雕塑家，我觉得演技 OK 啊，那为什么画家找了个这样的逼人出来？他那个情况跟李唐光、剑奇一模一样的，就是我觉得他该愤怒的时候，他在憋笑。哎，抛开笑不谈，我觉得他演技不错，他把那种巨婴的感觉演出来。你把他当成一个巨婴的话，他的一切行为就合理了。我只能说他们可能也是追求这种真实感，可能就觉得这个艺术家就应该火某半笑，那就火某半笑了，好吧 ？Reality 是吧 ？Reality 好吧 ？Reality。哦，我再补充一点吧，就是关于信果泼油漆那段了，不是油漆啊，泼颜料啊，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注意到，有刻意的让那个颜料又洒了一点在他身上。我的理解就是说，即便自己身上也要沾点，也要给这个画家报一箭之仇那种感觉，或者可以体现出来他这个行为很鲁莽嘛，是不是？因为你想想，你对付的是一个非人的怪物，但是即便是要到这种程度，他都要给这个沙糖人一点颜色看看，一点颜色瞧瞧。对对对，黄色。还有一点可以讲的，就是那个沙糖人刚刚在跑路的时候啊，说了一句阿列维特里奇嘛，这不是布加拉提说的？对，今天推特上好多人都去分享布加拉提，我也很喜欢布姐这个角色，因为我以前用过布加拉提来当头像，说起来也很贴合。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黄金之风跟嘎布真的有那么一点点联系。禁毒之风，对，禁毒之风挺有意思的。一号那儿子在意大利啊，那更加贴合。哎，有一说一，六部以来我最喜欢其实是黄金之风，我喜欢的是彪马野狼。你没有播说什么呢？漫画有啊，我是动画党啊，我不看漫画的，所以没办法。OK 的。今天嘎布热搜一般吧，40000多，正常水平，因为他其实已经慢慢走回单元剧的形式了，包括这集官网也没有太多游乐的内容，而且这集也是上一集的一个续吧。我觉得就是通过这个下半集把这个单元会抬了一手，挺棒的。包括就是你看三月的坚持，确实也让信果的塑造更上一层楼了，是不是？而且他有慢慢的去带出一点点设定，这集带出来的一个沙糖人可以通过更换 U 盘变成不同的人形，这个挤牙膏后续还能够挤些什么东西出来呢？挤出来这个 U 盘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然后这个点其实我们之前有讨论过了，估计就是参考快井的做法，这个 U 盘就是用人皮做的，一个 U 盘代表了一个已死之人。我们之前不都猜过了吗？会把师傅的皮再拉出来恶心半斗一次。对对对，把半斗老妈再拉出来。真不需要，他妈妈只是一个他去追捕沙糖人的动力，但是真的一个促使他复仇的契机是他师傅的死。把他师傅的皮拉出来就够了。只有半截师傅够用吗？那就变一半了，变个下半身行不行？有什么用啊？知道，好像也没什么用吧，所以要把半斗那个上半身也拿回来才能够变个完整的嘛。男主妈妈的皮保存概率挺高的，没有必要，没有必要。半斗这条线必须要这样子整一次，但是他如果要用真的妈妈搞，就有点重复了，所以直接搞半斗就好了。帮半斗做手术的那人叫什么名字来？双鹤炎照。我甚至觉得双鹤是二哥的马甲。我们之前也有这样子猜过，但是后面分析了一下，可能性真的不高。双鹤他肚子上没有嘴啊？没有，这个情报也不一定是真的，他自己说出来的。这个情报肯定是对他有利的。如果他是沙糖人，那就可以。如果我们怀疑酸鹤的话，这个情报就要打问号。对，那确实。然后关于酸鹤跟二哥的关系，其实我上周的视频里面有 Q 到了，各位有兴趣可以去回顾一下吧，我们这边就不补充了，好吧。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其他服务上期的话还请正跳转，那么下期不见不散咯，拜拜。